哎，老汉，你背那个还好吵呀，给我耍嘛。你不给我捣乱？哎呀，来嘛！你得请你来嘛，你找不找到土哦？哎呀，找得到。那个东西太难闻了。你背是没在喷错土了？啊，那不是我们土吗？哎呀，你把我腰子挤痛了，喊你没做你腰子。那我给你做个腰子补一下。那你个人回去给我来。你落在了星空，而我在人海中，抬头看到的你就是我眼里的苍穹。想念是不停歇的风，就任它放纵，带我所向的飞去有你的星空。你落在了星空，而我又心忡忡，还有一种无处安放的情绪你不懂，不是3秒钟的心动会消失无踪，想和你度过所有的春夏秋冬。晓不晓得你给我煮的好吃的啊？等一下嘛，我领一下左下角游戏的福利。那有人说你不到啊？你得从我左下角链接进入游戏，登录就能领188，挂机升级最高还能领1000。现在参与活动还能和我一起瓜分1亿的大奖，你看嘛，我1000块钱都到账了。这季节的热闹，追着时光奔跑，很有计划，或者期待，在某一刻我开始变得重要，把你的烦恼全抛到银行里丢掉，然后微风不燥，一切都刚好，如梦般的自由在画出了。那吃饭啦？但是不给我腰子吧？对呀，好吃啊，你吃嘛。我上来看好不好吃看？哎呀，好吃啊，还吃吧？你累到了。我累到了，我帮你帮倒忙的是不是？